看我妈瞅的，高兴了吧？我瞅这点树啊，真好啊，浇的，哎呀妈呀，树都旱了好吗？既有既可有可的，把这树山。终于下上了，看能下多少吧？还这么说还有呢。你说家盼雨盼啥样了，妈呀？那园子旱的厉害，比大地邪乎。嗯呐，比大地还邪乎。其实我俩就是那天趟地，瞅那地里趟出来，底下还是湿乎的。湿乎。嗯，这园子都不行。这股劲儿啊，雨点儿挺大呀。看咱那园子里那菜，门门长。嗯呐，看那菜，我妈说看那菜门门长，下点小雨真好啊。终于给它迎来了，等来了。其实这天儿不太像下雨的样。比它阴的邪乎都不像。嗯呐，你看这还下上了。喂，回去看看这雨，听听雨声好不好？现在有这点雨声是真得劲儿啊！这小树啊，小苗啊，啥都接地了。你发现这雨一下就淋的都成了河了，一直淋了。要不下不淋，它一下它一河了，这家干的漂亮呢。这家是。一下子就河了。关上窗户，让它下，来个关门雨。下雨还好呢，下一宿啊？就这小雨儿，闷那半宿就够用了，不用一宿。嗯呐，半宿就行。我们就都在这块欣赏着雨啊，别的啥也不干了。这小苗这老可了。嗯呐，就宁可啥也不干，就让它下雨。啊。这么大一会儿，你看大道上下淌水了，雨点子有点急，有点大。其实最好是下小雨儿闷乎。哎呀，那边的阴的厉害，比北边阴的厉害，西边阴的厉害。下吧下吧，我要长大。关窗户。我妈在屋着了，当院淌水了。哎，真淌水了，看看吧。你瞅瞅，你瞅瞅，这是跟谁俩的呢？啊？下包粒了，烦人不？你下点雨行啊。下这些包粒把我的小苗不打了吗？你瞅瞅，这么大呢还，真愁人！妈呀，我上园子看看。下雨就下雨呗，你下雹子干什么？完了，哎，还行。这小秧啥还没打坏，没打坏。你看这黄瓜都有开花的了，是的也有了，啊，也有开花的了。你说歇旱雨也不歇旱雹子呀，你下什么雹粒儿呢？好在不多啊。我还寻思雨点子呢，噼里啪啦的。跟我说你快看看吧，这家下雹子了。他们不往起藏，你说非得在外边待着。怎么做？啊？带鱼煎一下子，炖一下子。带鱼啊？不炸了是吧？煎一下之后一炖。嗯。煎完之后炖一下子。行。我煮点花生。那妈吃啥呀？妈那个还回来吃茄子呢。那茄子好吃。啊，对，还有鱼酱呢。这鱼妈也能吃。我妈热饭，本来想那啥来着，想整那个擀面条，做手擀面。完还有那些饭呢，寻就别整了，吃饭吧，简单对付一顿吧。煮好了。炝点小花生。还搁两个黄。哎，那天那胡萝卜呢？胡萝卜让我吃了。可甜了，那天那胡萝卜。这要配点胡萝卜不就完美了吗？那是。我整的啥？我整带鱼。我整胡萝卜，先啊，你整啊？先放这儿，为你先洗出来。这外边这不下了，但是你看北边阴的。还得下，必须得下。就是刚才下这点雹子，有点差点意思。几个粒儿。还没咋地。啥也不知道。你把那里边都得整出来。我知道，抠的。我这人家不用我整，我还老挑事儿呢，这玩意儿。你就是，
我这事儿吧，我这不也不是，用夸吧？不，那不用，洗吧2遍就好了，就掉。好嘞，来盆儿了。昨黑烀的土豆剩了4个，倒鸡槽里喂小鸡儿，全是苞米面儿。哎，你看，愿意吃，吃吧吃吧。哟，还叼出来了，挺自私的你。哎呀呀呀呀！藏呢哈，就是园子里边太干了，下这一点雨就顶上湿了，底下根本就没太咋地儿呢。你看，还有一层盖儿，这一天。他洗吧完了，我接你，我俩分工明确。分一个。当这个吧，切点蒜片儿。来点姜丝儿，夹出来，留一点油，这是蒜和姜放里，扒拉扒拉。我没刷锅，我就炸鱼这个底儿。你看，先放一点醋，烹一下，把瓶盖接了，一点酱油。来点水呀，下锅了。没，还没开呢。这点菜有点少啊，木。行，够吃。这调料没了。你家有，上面还有。来点盐。这个雨刚一阵完了，我看呢，消停呢。现在还说还能下点呢，这又完了。大锅里咕嘟一会儿，要不硬。这有点辣椒面，这里边还有花椒，也不麻椒，放了一点。葱花给我扬里来。来了。嘿嘿嘿。勾一点小薄芡，出锅。哎，倒里。出锅吃饭。来一个鸡蛋饼，烧烤料，胡吃吧这个。哎，哎呀，嘿嘿，好，这一天瞎琢磨，看这仨菜也行。没等吃饭呢，我瞅这边阴这样。这是我们家的东南，你看栽苗呢，二婶啊。啊，没咋地儿下的。没咋地儿。这才下那么大会儿，里边还有干土呢，是不是啊？咋也没咋地儿，瞅瞅啊。咋也没咋地儿。你看，瞅那边可是挺大呀，那个东边。东南肉大。啊。南边也大。我二婶这是园子里有点断空地儿，完了还有丛苗的，他就给挪吧。耗子吃的。耗子嗑的哈。成烦人了，将来呀，不得有一天不需要雨，它硬下的时候啊？你干啥呀？啊，做好饭了，一瞅这边黑这样，咱现在就盼雨盼的跟啥似的，跟盼祖宗似的。下这点玩意儿有数，你说这，完还整几个薄子粒儿。来吧，不管它下不下，咱还得吃饭呢。这捅吧，这也这么多个盘儿呢。6个菜。那你尝我煎的鸡蛋饼。好不好吃？6个菜。我以前我煎鸡蛋吧就不打碎了，不是搅碎了，就是煎的时候不整碎了，就煎成饼。煎成饼和整碎了吃不是一个味儿。那一样，有点不一样。尝尝吧。开了。这些日子都把这茬给忘了。想要煎成这个饼，就得稍微带一点油，油少了它蓬不起来。对。那剩这点葱花才搁这茄子上了。那不正好吗？茄子拌点葱花吗？不怪有朋友说我这一天造的是没有人样的。咋会是这样呢？咋会这样呢？这还造的吧一天呀妈！
哎呀，盼点雨，赶上盼不住了。说今报今儿有雨，明儿没有是吧？明儿有，后后天没有，他没走。好像是说看手机上5号没有雨，今天不3号吗？我整点水喝。把水缸里凉凉。看一下带鱼会是什么样味道？好像是稍咸一点，我刚才吃一口。哎，这么煎完之后，这么一炖，你应该咋好吃？是吗？今天不是3号吗？大健他们今天应该是到家了。但是我们没去，这个孩子回来得需要一个好的环境，就安静一点的。刚回来。等孩子考完试的吧。他们也是做了1周吃的，完了洗澡半小时，来休息休息。不是，再说不行，这孩子你不得以孩子为主吗？对，俺们好像就没去，去你说闹吵的，孩子去了就得吃饭。不行，你这现在啥都没有这孩子重要。对。还考完试就好。考完试去了，孩子都努力这么多年了。我大兄弟要打电话跟你说，大哥等我回，等到我待段时间呢，别着急。因为啥呢？常见我小时候我就哄那玩意儿。差3岁。差3岁啊？差3岁？是差3岁吧？完了，你才整不明白差我几岁。46，小健43了吗？他跟妈小2岁。还是我妈记性好，看没有？你外甥多大岁你就知道，我都不知道。可能我有的时候我自己多大岁数都愣过。小健生一小，他跟你相宜俩，一个冬27的，一个冬25的，他俩正在一块堆过那时候。以后不想吃饭了。对呀。不想吃。完了呢？那鸡蛋也都吃了，总共就4个鸡蛋。4个鸡蛋1加2能吃了吗？你这煎的。煮的你能吃了啊？煮的我能吃俩，妈就吃1个。完你一煎它量还大呢。它只不过是烹了一下，我得烹它。你咋光喝点水呢？我不能。有点感冒。主要跟那里热的。我就是昨天这一天老他妈出汗出的，完了就有点不得劲儿。多吃点药。别吃药，吃完那个药可困了。我这个杯是我姐过年回的时候给我留的，这杯可好了，还保温呢。你倒上水，把盖儿都不用拧紧，这么一扣，完你过1个小时、2小时以后再喝，它还热。还是热乎。感觉给你了。反正你到时候你姐回来，反正她带回啥不想拿我都给你的。他不是说他不想拿我，他就想给我留下。我吃口花生吧。这花生挺好吃。我现在能吃2个粒嘛，挺好吃。那个杯你不要，那杯也是他留的，是好年了吧？我原来那喝水杯，在他之前那个也是我姐给我拿回来的。完这个有这个了，那个不要了。我有点喜新厌旧。不是这样的，就得换。这杯啥不用换，但是这洗了不能换。不能吗？你要想换也行，他妈。我妈是行，我妈是换洗啊？啥玩意儿？因为我说杯子能换，我说媳妇儿不能换。这他妈丑！完你还着换呢？换他的吗？谁让我换？我问你们，我说是不是也能换上？我寻思你说杯子。我就知道我妈没听明白。吃饱了。俺吃饱了。哎，你自己慢慢吃吧。我跟我妈吃。我也不坐着陪了。明天见，朋友们，拜拜。拜拜。